医师，柯医师可以吃螃蟹吗？当然可以啊，有美食为什么不吃？只不过你吃螃蟹的时候，千万不要直接这样咬，要使用你的工具哈。这样的话，你就可以很轻松的享受到美食，然后又不会破坏你的牙齿哈。如果你有在做治疗的时候，比如说根管治疗啊，或者说假牙的时候啦，或者是你有临时牙套啊，这些的话，千万不要用这个咬，不然你的牙医师会很伤心，你应该口袋也会很伤心才对。因为我们在诊间很常看到，就是说吃海鲜啊或者是龙虾，很常就吃到一半就乐极生悲，牙齿裂掉就要来拔牙了那这样子有点可惜啦。希望大家享受美食，要用正确的方式享受。那我是小马大，你也可以叫我柯医师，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你的想法哦。